大家好，今天要带大家看看苗栗公馆出矿坑这个非常稀有的物件——买地送三合院。这个三合院的屋顶有洒水的设计，让您在炎热的天气也能够感受到清凉哦。它门前种了一个神秘果的植物，听说吃了这个果实之后，吃任何的食物都会觉得很香甜哦。院子里就有小池塘，清澈水流从主管慢慢滴下。坐在这里喝茶，时间仿佛慢了下来。一进门就有岁月的味道，却又兼具生活便利。红砖墙与竹柱迎面而来，像在说欢迎回家。这个半户外的餐厅，竹柱取代了水泥墙，阳光洒进来却不炎热。微风吹过绿植，坐在这边用餐或喝茶，就像在森林里办一场专属的下午茶，或是悠闲地听着音乐，捧着一本书阅读。生活的节奏立刻慢了下来，就像置身在森林系的咖啡馆一样。这边看到的是半套的厕所。再往前走是比较大的卫浴空间，让您在泡澡的同时也能够享受绿意的植栽。三合院已经整新过，运用了最原始的木头以及植栽，装扮着这个客厅。这边看到的是其中的一间卧室，上面还有阁楼的设计哦。我们从客厅的另外一侧到了另外一个卧室，也是同样也有阁楼的设计。往右边走，这边就是厨房咯，里面也有一个室内的餐厅。这边看到的是一个景观的套房，整面的玻璃，让您虽然处在室内，却可以环顾森林的四周。想象一下，让你躺在床上，就可以看着满天的星斗，以及绿意盎然的树木。走出这个套房，一眼看到的就是这个茂盛的树木，树木上面还有一个小的荡秋千，让您保有童心。你以为这个三合院就只有这样吗？接下来我们第一个就来看到距离我们三合院也很近的响水客栈。响水客栈是包栋烤肉老屋，再来是行家茶道研究会。这个位于苗栗的行家茶馆，定期聚会喝茶，品味茶与茶的文化，体验茶与心灵的感受。再来是出云行旅，就来出矿坑当一日处长，入住修复完成的6号处长宿舍，还有开片场露营区、哈比丘茶树森林。这个地方真的是有太多美的地方、好玩的地方等待你去挖掘。简单来说，这块地位置好，路况佳，三合院美。无论你是要自住、投资还是创业，都是一次满足。这样的品鉴物件在公馆真的很少见了。住商头份中央店，期待您的莅临哦！欢迎来电预约赏屋。订阅、点赞、开启小铃铛。